综艺天后小 S 十八日在 IG 分享自己参加朋友的婚宴，她发文写下第一次参加同志的婚礼，他们两个都是我的 gay 朋友，我爱他们。更感性的说，也感谢他们开明的父母支持，让他们能在祝福中步入婚姻。不仅公开了自己红着眼眶的样子，还附上同志朋友结婚现场照片，最后写下爱是无分别的。不过有女网友哀嚎，两位都好帅哦，帅哥都去爱帅哥了，我们女孩心里哭泣，帅哥不是已婚就是同志，或是已婚的同志，还配上流泪的贴图，让整篇发文瞬间大歪咯。照片滑到最后一张又整个都歪掉，网友问姐是不是醉了，结果被小 S 翻拍说海藻泪。虽然感性时刻一秒消失，但是有理性的人被小 S 的善良给融化，自夸她人美心善，连哭都太美啦。